好，那四种成慧之后呢，我们有2个修法。第一个是我们叫一般的我们叫动中修。动中修怎么修呢？啊，立誓练心。已经对你圣解的这个法去对境修，看看能不能用得上。所以对治练心要哪？转心转念。因为我们过去的造作等流都是烦恼嘛，通过这样的比量能够转心转念，把非理作意转成如理作意。这个就是刚才我们校长这个修，方便问的修，转心转念，这大圣的种法。对一个定解一定要去对境修，转心转念哦，大圣的就动中修的，意识练习，不对境怎么修？所以对境升起烦恼好不好？好，为什么好？可以机会转心转念，不要怕烦恼，不要怕麻烦，不要怕啰嗦。你要这个法，这个武器呀、重点你要心里有武器，你没有武器当然会怕。没有武器有什么好怕的？啊，你武功是不是越练越高超？那你不练，你有武器你不练，不是很糟蹋这个武器吗？啊，你光有武器没有用啊，你不去练也没有用啊。你光有宝物没有用啊，你不去用没有用啊，那个宝物不算宝啊。老师，请问一下，动中修立是练心，就是你对境的时候，看到境界的时候，如果不如法不如理的时候，你自己要马上转心转念。对，用你的学到的法去转心转念。好，第一个是要止住修。所以你产生觉受之后，要把这个觉受当所缘境来修止住修。那止住修呢？啊，如果修止住修，哦，第一个从初住九住心，好，那一直到我们叫叫圣摩他，圣摩他就初禅未到地定。兴奋定少几个字要短短几个字。这个时候呢，就不能做其他的观察。如果你要修止住修为目标啊，那这个止住修从开始初住升起到升起，初场静分定不能观察修。但是你可不可以？你要设定的时间，你不可以一天都修止住修吧？你可以一个天可以安排个10分钟、15分钟，慢慢加长啊，一天半个小时修止住修。那修止住修的时候就不能观察修了。这个期间半个小时的止住修就不要观察修，一观察修就妄念，妄念就修定又修不成功。哦，半个小时修止住修就好好的心里静心。不要其他的妄念。好，那这里可以排定课了。那这样的气静性，如果先学气静，让那个觉受会更加增强，更加坚固。而如果这个呢，在立誓练心就比较现得起来了。所以讲叫立誓练心对这个法，真的很好用。再呢，重新升起觉受，再修止，两个相辅相成，有相辅相成的功效。这个叫止住修，一个叫动中修。那现在广论讲的是你这个止住修到圣摩他，这个叫什么？修所成。到初禅静分定才叫修所成。什么叫修？这个修叫止住修了。修所成的修是止住修。止住修修到圣摩他，因为它已经得到坚固的三摩地，所以叫修所成。坚固三摩地了，叫修所成。那通过修所成之后呢，再思维，在定中思维，在定中思维。然后定中思维呢，在嘛得，身心清安乐，
这个不思维之后，经过时候也根本得嘛，比量。好，比量之后再比量，再修指数修，一样，跟这个方式一样，再修指数修。好，这种得身心清安乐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叫什么？修所成后。这时候我们叫嘛，止观双运。在定中可以观察，在观察中可以入定。这个叫修所成慧。靠修所成慧，慢慢的一直串习，可以得到现念。限量呢，只有缘4个法而已哦，方便分没办法得限量哦。出离心、普离心，只到这里而已哦。方便分的尽头。靠限量法，要靠身见分懂才能得限量。好，整个修行就是这样，次第就是这样。